天下午1点多，在高雄冈山区大义二路上的民宅，有民众是受困在这个机械式停车场，这个汽车就直接卡在升降梯，动弹不得。因为当时呢，这个有民众要准备开车搭升降梯从停车场到地面的时候，突然呢，这个升降梯是整个故障，造成3位民众受伤。2名伤者，第1名男性32岁，腰痛意识清楚。第2名女性55岁，腰痛一样意识清楚，由救护人员给予急救处置后送医。升降梯整个掉下来，吓坏不少人。询问其他机械停车业者表示，疑似是这个油压缸上端的链条断裂，导致呢升降梯故障。所幸这3位民众送医后没有大碍，而详细的情形还要由警方进一步厘清。